相脚行袂开。你的叮咛，你的一切，久久温暖的记忆。风也微微，雨也绵绵。多情的风雨也不愿离。梦来梦去梦袂醒，甘愿为爱夜夜甜。心来想去心袂死，甘愿心事日天，缘来缘去。要老要离，这一世间是天。梦来梦去梦袂醒，甘愿为爱夜夜甜。心来想去心袂死。阿姆真正足趣味的呢。我传这宝宝的超音波照片给伊啊，伊讲哦，伊要摕去进香团遐朋友点。伊即摆做阿嬷，当然嘛欢喜。我原本阁烦恼讲阿姆伊较传统，我未结婚就有新的代志，伊会惊别人知影。袂啦，伊遮尔疼你，伊早着甲你当做家己的新妇啊。你放心啦，结婚的代志我会紧去处理。我便当甲你传好啊，休困时记准时食饭哦。你即马有影愈来愈缘投，拢变做一个型男啊。我看了拢有淡薄仔烦恼。是咧烦恼啥啦？啊，你条件遮尔好，一定有足侪人介意你。甲你讲耍笑的啦，我相信你会永远伫我身躯边啊，对吧？当然啦。其实哦，我一点仔拢袂烦恼你的心，我烦恼的是你的人。我答应你，要互你专心做工课，无代志莫走去病院找你。啊，毋过你嘛要答应我，好好照顾你家己的身体，毋但是为着你的病人，嘛是为着咱的囡仔。我若感觉我有心了啊，你敢若较爱我，对我愈来愈好。哪有啦？我原底就对你足好个，好无？只是较早，较早安怎？就较早阿伯先做主治医师，而且工课又阁无顺利，所以才毋知影要安怎对你好啦。啊，毋过即摆无共啊，我即摆是主治医师。所以嘛，较有条件，嘛较知影要安怎听你啊。一透早就讲好听话互我听。行，出门啊，我去叫人客。啊好。顶家会送正好转来，应该是这条路无毋对啊。喂？哦，你已经到位啊？我即摆已经要过去啊，你等我一下好不好？再见。我预约人客提早到啊，我赶紧过去。小等下，大垃圾啊！也较细腻的，即马巴肚内底有咱的包包安尼，若无细腻打着，麻烦咩啦？好啦，我知啦。来，过来。
爱记食。啊，我先来去啊。听较慢的哦。好。拜拜。拜拜。你是甲啥个手啊？厝边啦。原来是这种的表情啊！看到我无欢喜哦。无啦，咱那向走了，咱无想要讲一声。我是要互你 surprise 啊，所以我才来这边做伙上班。我若甲你讲，就毋是 surprise 啦。行。紧去救车。对啊，是安怎？你昨暗雄雄挂我电话，我就是讲你要困的时阵，你打电话互我，结果嘛无。听伊的口气，拄仔应该是无好现实交的。你最近是安怎？大家甲你讲话的时阵，你拢戆神戆神，唔知影咧想啥。敢讲甲我做伙的时阵，你感觉真无聊哦？无啦，昨暗转去，我就心忝啊，倒来就困去啊，所以才无打电话你。你炒便当哦？对啊。啊，毋过这看起来无参照你爱用的便当袋。哦，这我妈替我准备的啦。较早拢会替我准备便当，最近可能因为我伤忝啊，所以就想讲替我炸便当。你就是压力上大，阿姆才会遮尔烦恼。你应该要放假放煞一个。我有看你的时间啊，这礼拜的拜六到礼拜你有休假，就安尼决定啊。咱做伙出国度假。照言师的做法，伊一定会想办法甲妈见面的。但是我都跟安尼也唔甘落啊，为着一个白插，我着甲伊讲100个白插。我无度阁过这款日子，甲安尼落去，我会起笑。